跑红灯摄像，限速60。像离别，离别虽然在眼前，说再见。什么情况？我操！我操！我的天哪！哎，咱们走啊！行车左侧车道。我操！调没调？继续行驶8.2公里。我操！谁给他扒了？没那么快了，我下。哇塞！我操，超了这么头！嚯！
还好我说的话你都听，一起哭，一起笑，谁？呢，阿子的就翻呢。对了，还得擦汗弄完。